即摆有愈来愈侪外国人学讲台语，有的人是因为介意台湾的文化，嘛有人是因为工课需求。即摆表示讲台语毋若是台湾人的母语，佫开始外国人用来熟悉台湾的重要地址。思念你，思念你呀。来自日本的宫本正也伫咧公园唱伊上喜意的歌手《文夏的恋歌》，唱甲非常有感情，开口原也袂输台湾人。伊自细汉就真喜意台湾的文化和人情味，身躯穿的衫、底仔拢有满满的台湾味。伫咧大学毕业了后，伊就决定要来台湾生活。今年是伊伫咧台湾的第8冬。大学生的时阵有来过短期留学安尼，差不多3礼拜尔。迄个时阵感觉哇，台湾人就热情呢。原本伊掠准讲，家己已经足了解台湾啊，骑脚踏车环岛才发现，中南部真侪人拢是讲台语的。为着要侵入台湾，伊开始学台语。男子啊，立志他乡为生活，甲你团圆。另外一位是台湾竞赛金钟英，对韩国来到台湾，上喜意唱古巴的歌，就连潮人拢学了解得字。唱歌时拢唱台语歌，讲哦奇怪，这条歌唱比我较好，我搁比较含慢。因为潮人潮姆伫咧厝里拢讲台语，伊拢听无，需要靠因某家翻译。为着要含因欢喜的开讲讲笑开，伊也去报名台语课。想要甲因某的真正讲话，所以我学台语。用心啦，吼，为着要讲沟通安尼吼，就会去学台语。这2位外国人拢是台语老师黄耀庭的学生。老师讲，即摆学台语的外国人不哩啊侪，有分2种原因：第一是工课需求，第二是介意台湾的文化来学的。我教过的外国人吼，有韩国人，有日本人，有香港人。较特殊的是，咱即摆看越南，韩国上有路用，当然伊嘛会要来学。目前，香港、日本、韩国的学生普遍拢是因为介意台语来学的。越南的学生主要是因为工课需求，显示出来台语毋但是台湾人的母语，佫较是外国人熟悉台湾重要的地址。记者陈亚轩、王兴忠、曾俊佑台北报道。